我终于找到你了。哎呦，这不是我刚吗？怎么了？上次你给我老婆推的那个速七她不喜欢，什么山寨保时捷。你老婆事情可真多，不过没关系，视线往这儿看。今天我们这款产品呢，就是居儿外面都是吉利的其中的一位选手推荐给你老婆。你是不是车贩子呀？一天在我们这儿停那么多台车。Hello， 大家好，这里是触电，我是电动崔。那刚刚的开场呢，感谢刚子的友情客串。其实前段时间呢，雷军进行了今年的年度演讲，在那场活动上呢，他大谈特谈小米的造车往事，也说出了那句著名的爆梗：居然收手吧，外面都是吉利。居然收手吧，外面都是叉叉。其实很巧合的是呢，我们上一期触电呢其实是深度体验了小米速七。那这期节目呢，我们公司刚刚最近呢又新购了一辆新车，就是我身旁的领克零七。我觉得一切呢都是那么的冥冥中注定的。那其实提及领克这个品牌呢，我觉得很多国人呢是那种由衷的自豪的，因为呢在很多年前自主品牌稍显羸弱的那个阶段，领克呢就勇于向合资品牌、向高端市场呢发起冲击。那其实从之后的领克零一，包括领克零二，到之后的零三、零五、零六、零九，每一款产品呢都在中国汽车工业史上留下了非常浓墨重彩的一笔。那去年九月领克零八上市了，其实这款产品呢，我觉得也预示着领克进入了一个全新的阶段，它的智能化、它的电子电气化都往上迈了一个台阶。那今天我身旁的领克零七呢，就是领克在全新阶段推出的第一款中型轿车。那接下来呢，这期触电呢，我们就看看这款产品的表现呢究竟如何。那既然聊到了领克零七呢，这期节目呢分成三个部分去聊。第一个部分呢，首先就是外观。其实外观这个东西吧，我觉得每个人的审美是不一样的，美与丑呢因人而异。在这里呢，对于我身后的领克零七呢，不做主观评价，上一段空镜大家自行评判它的造型设计究竟怎么样。其实领克这个品牌呢，我觉得它一直以来坚持的很多的特性我是非常喜欢的，就是足够的原创，足够的有辨识度，足够的特立独行。其实到了领克零七身上，我觉得它整个外观造型最有特色的一个点呢，就是它这个 C 柱的这样的一个折角的设计啊，虽然有争议，但是我觉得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的。而且这个车呢，我觉得它的前后大灯采用了领克最新的家族化设计语言之后呢，也足够的具有辨识度，点亮的效果呢也非常的赞。那其实这个车漆的颜色大家也可以看到，它是偏蓝色、偏灰色的这样一个设定，在今天这样比较刺眼的阳光下呢，整个鞋呢也还是非常有质感的，整体为领克零七的外观造型打分吧，反正在我心里可以给到一个80到85的分数。那我们聊过了领克零七的外观呢，我们现在视线来到车内。那首先说明的一点呢，就是我们这台新车呢是领克零七的顶配，也是它的 Ultra 版，售价呢是181800元。那在这样的基础下呢，我们聊聊这套内饰。其实这套内饰呢，我觉得首先第一点就是整个的设计风格我是非常喜欢的，还是和外观那样足够的原创，有质感，有个性。其实这套内饰呢，映入眼帘的呢，我觉得肯定是整个的仪表台和整个的 T 字区了。其实你摸上去呢，它并不是说大面积的真皮包裹，很多地方呢也用了这样的硬塑料。但是我觉得领克零七非常讨巧的一点呢，就是就算用了塑料，也用的是那种很有质感的塑料，不会让你感受呢会很廉价。那整个方向盘呢，其实也是这样的真皮的包裹，整个方向盘的造型呢，我觉得也是领克最新的一个设计，握感呢也是非常出色的。而且内饰呢，在很多关键功能上呢，还是保留了很多实体按键的，比如我左侧门板上的这个扶手区域呢，门窗解锁，包括整个的后视镜的这种调节也都是这种实体按键的，包括方向盘上也留了很多这样的实体按键，我觉得让人操作起来呢还是非常的简单明了的。那关于座舱呢，聊的第二部分呢，这块车机屏幕，其实对于老领克车主来说呢，我觉得整个的车机呢其实是他们一直很大的一个痛点，就是又卡又不太流畅。但到了领克零七身上，我觉得这些变化呢完全不用担心，因为吉利呢在拿下魅族之后呢，有了 Flyme Auto 的加持，整个领克的车机呢我觉得可以说是脱胎换骨。那领克零七呢采用了两块龙芯一号的芯片，整个的性能大家无需担心，整个的流畅度呢大家可以看到，整个 S2 建模的这个车，我觉得这种流畅度大家可以一目了然了吧。你比如你打开地图进行随意的这样的缩放，我觉得这个流畅度呢真的还是非常的不错的。而且我用了一周下来呢，我觉得领克零七这块车机的整个的交互逻辑我觉得还是非常清晰简单明了的，所有的东西呢我觉得也是符合大家现在目前主流的一种操作逻辑。而且这块屏呢是一个向日葵屏，你主驾我开车的时候呢，你可以让这个屏幕呢转向自己，那比如副驾有你的老婆的时候呢，你也可以让副驾屏幕呢转向他，看一些歌词呀，比如说进行一些操作，我觉得都是非常方便的。所以这块车机呢我觉得要给一个大大的好评。那聊过了车机呢，再聊聊领克零七的这几张座椅。其实这几张座椅我觉得非常有意思。首先呢，它的面料，因为我们是顶配车型，它全部是 Napa 真皮和这种阿坎塔尔材质的这种拼接而成的，做工非常的出色，你去看它的缝线绝对没有那种歪七扭八的那种感觉。而且比如椅背的中间也有这种香槟金属条的这种点缀，整个座椅无论是从它的椅型，
还是到它的整个做工，还是它的质感，我觉得可以给一个大大大大大的好评。而且呢，这个椅型虽然是一个运动桶椅这样的一个感觉啊，但是我坐上去之后，对我整个腰背的支撑，我觉得是非常到位的。而且整个这个海绵的柔软程度，包括整个这种支撑性呢，我觉得做的也比较的均衡。那在功能性上呢，其实这几张座椅，领克零七呢是给到了通风、加热、按摩的，还是非常有诚意的。三件套呢全部都有，而且注意是而且整车的四张座椅呢，三件套也全部是给到的。是的，你没有听错，它的后排座椅呢也同样如此。那我们接下来呢去后排看一看。那我们来到后排啊，这个后排我觉得大家首先第一点关注到的肯定是它的空间了。我身高呢是1.83米，其实前排是我的驾驶位置，我坐到后排之后呢，腿部空间呢只有一拳两指了。作为一款中级轿车呢，这样的一个空间在同级竞品中呢肯定不算出色。其实领克零七的车长呢是4827毫米，整个的轴距呢是2843毫米。这个车的大小呢大概和沃尔沃的 S60， 比如标轴的宝马三系是相当的，但是与那些比如现在的很多所谓的中级国产新能源轿车动辄车长超过5米，然后轴距超过3米的这种大小来比呢，领克零七呢还是显得比较的娇小的。那整个后排呢，在功能性上呢，前面这个其实是可以拓展领克官方的这种 Pad 的，就是后排的一个娱乐屏幕，左右两侧呢都可以进行拓展。那下方呢，充电口包括空调出风口呢也都是有。整个后排整个这个座椅呢，我觉得还是皮质跟前排，我觉得还是保持了一致性的，非常的出色的手感，大家可以亲自去店内体验一下。那这边翻折下来呢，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扶手，我觉得也有杯架，整个的扶手内侧的皮质呢和整个靠背的皮质呢，我觉得是同源的，也是这种真皮的一个这样的设定。我觉得反正这个整个后排呢坐下来呢，我觉得除了空间上可能有一点点的小之外呢，我觉得其他呢没有任何的问题。哦对了，还想分享一点，就是它整个这个全景天窗啊，其实你坐在后排之后会发现目前的拍摄光线比较暗，是因为它这个全景天窗是不能延伸到我们的脑后的。虽然这个全景天窗呢它可以进行一个开闭合的设计，也有电动的遮阳帘，但它整个的面积我觉得还是比较小的。那看过了整个领克零七的静态呢，我们接下来把领克零七呢开起来聊一聊。其实这款车呢在动态部分呢，首先分享的第一点呢就是它的整个的动力。大家知道呢，领克零七是一款插混轿车呢，它整个的动力组成呢其实是由一个 1.5T 的四缸的发动机和一个前轴160千瓦的一个前置电机所组成的。那这套动力系统呢，它的最大的综合功率呢达到了280千瓦，最大的综合扭矩呢达到了615牛米。这款车呢其实它的调教呢还是比较的保守的，所以它的零百加速时间呢只有6.5秒。但我觉得这样的一个动力储备，在我日常代步开下来的这段时间呢，我觉得在大多数的场景呢完全是非常的充沛，甚至是有一点点过剩的。那关于动态行驶的第二部分呢，想聊聊这款车的整个的一个操控吧，一个驾控的感受。首先呢，这款车呢它的整个的悬架形式呢是一个前麦弗逊后多连杆，虽然前面没有用到双叉臂呢，但我觉得这套悬架开下来呢，我觉得应付大多数路况还是比较游刃有余的。但是呢，在经过一些比如说那种连续的坑洼道路的时候呢，你会觉得这套悬架呢可能还是有一点点的捉襟见肘了，我觉得。但是你把领克零七呢当做一款家用的插混轿车呢，它的表现呢，我觉得整个这个悬架的表现呢是非常合格的。整个的底盘质感呢，我觉得还是偏向欧系车的一个调教，也是比较紧凑的。唯一可能想吐槽的一点呢，就是这台车的整个的 NVH 的调教，包括整个前舱，我觉得它的胎噪的风噪的抑制呢可能还有一点点的可提升的一个空间吧。那其实呢，领克零七呢搭载了一块18度的一块磷酸铁铝的一个电池，它的纯电续航呢，我这两天开下来之后呢，实打实的纯电续航，刨去这种藏电的部分，刨去掐头去尾的部分呢，我觉得开一个80到90公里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满足一个日常代步呢是绰绰有余的。那它的电耗呢，我实际体验下来呢，基本上在我开空调的情况下呢，大概能停留在15度。大家知道呢，上海现在是一个炎炎夏日，我觉得这样的一个电耗表现呢，我觉得也算是合格的。那亏电油耗方面呢，可能是很多观众呢大家关心的。那我其实开这个车呢这么长时间呢，我也测了它的亏电油耗，因为我自己开车的风格还是比较偏激进的。在上海的整个市区呢，整个通勤的情况下，包括早晚高峰这样亏电通勤的情况下，它的亏电油耗呢基本上能做在5.几升，最多6升左右。那我觉得如果你的驾驶风格呢比较温和，那我觉得它的亏电油耗呢可能能降到5以下。那我觉得对于领克零七这样的一个插混轿车来说呢，尤其是这种3档 DHT 这样的一个插混结构，我觉得这个表现呢也还是非常不错的。那关于领克零七动态呢，还想分享的几点呢，就是我前方呢其实有一款尺寸巨大的 AR HUD， 我觉得领克零七在官方它的
介绍中，这也是它的一个亮点配置。我觉得这款 HUD 无论是它的清晰度、亮度，还是它的这种显示的细腻程度和内容的丰富度都没有问题。但我总觉得这个 ADR HUD 打开之后呢，我会觉得会有一点点让我视觉上的不适，可能是我自己本人不太习惯 HUD 这种东西。而且我总觉得我的视距在看 HUD 的时候和看前方道路的时候会不停地发生切换和变化，会让我的头呢会有点晕，所以我一般是不太喜欢 AR HUD。但我觉得这种配置呢因人而异吧。那还有一点呢，就是想分享的呢，就是整个领克零七呢，虽然算是一个大马力的一个前驱车，但是我觉得开起来它整个的车头还是比较轻便的。在你比如比较高的速度过弯的时候呢，我觉得它整个的车头呢不会让你感觉非常的笨重。而且我觉得我比较喜欢的一点呢，就是它整个的方向的指向性还是比较的精准的。整个方向盘我觉得和它整个车辆的这种匹配的程度，我觉得还是非常的不错的。那关于领克零七呢，还想聊的一点呢，就是它的整个的前排坐姿吧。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它地板下面有电池的一个缘故吧，它的前排的驾驶位的坐姿并不能调到非常低。我现在的座椅呢是一个最低的一个状态了，我身高1.83米，其实我坐直之后呢，我整个头顶距离车顶的空间呢还有一拳左右了，我觉得并不是非常的充沛。可能是我自己开惯了燃油轿车的缘故吧，我还是喜欢那种非常低贴在地上开轿车的那种感受吧。那最后做一个总结吧，关于整个动态行驶部分，就是如果你想买的是一辆偏向性能的一辆新能源轿车，我觉得领克零七可能不是你最好的选择。但如果你想买一辆能够代步比较舒适又有一定格调又有一定个性然后又有一定质感的这样的一个插混的家用轿车来说，我觉得领克零七呢可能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那看过了领克零七的动态部分呢，这期初见呢就要临近尾声了呢。那最后呢做一个总结吧，就是翻看这款车的销量数据呢，从5月份的3000多台到6月份的5000多台到7月份的6000台，还是一个稳固上升的过程吧。不过这款车面临的挑战我觉得还是非常巨大的。合资板块凯美瑞、帕萨特、迈腾、雅阁这样的传统燃油车的竞品呢，其实也在虎视眈眈地盯着它。那在自主板块呢，类似于比亚迪的汉、比亚迪的海豹 DMI， 包括深蓝 SL03、起源 A07 这样的产品呢，也在对它进行一个围攻。所以呢，我觉得领克零七目前所处的一个状态呢，可以说是红海一片吧。那对于整个领克来说呢，领克零七呢作为它第一款造的中型轿车呢，我觉得我个人可以给予一个80到85分的一个分数吧。虽然不完美，但还是有很多可圈可点的地方。那其实插混对于整个领克来说，就是现阶段它安身立命的一个根本。最卖好旗下所有产品的插混版本呢，我觉得对于领克来说呢，就是真正的重中之重。尤其是在中国车市现在电动化转型如此愈演愈烈的一个情况下。好了，这是这一期的触电，我是电动崔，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怎么样？我刚刚试驾了一圈，这车真不错，比那个速七好太多了，就要这台了。这么牛，直接帮老婆做决定呢？没有，我打电话问一下。喂，老婆，那个领克零七不错，我们订那台车吧。哎，没有私房钱，哪来的私房钱？没有私房钱，哎，成了家的男人呀。